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开启我们 Dreamweaver 8.0，然后呢，在这个 Dreamweaver 8.0陆续按照它的步骤呢，新增一个网站。那网站的新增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步骤呢，跟之前的这个成语大概类似哈。新增一个网站，那网站的名称呢，这个其实可以用中文的，不过这里的话呢，我们用中文也可以哈，或者叫做北京药局了。这个部分可以用这个用中文的哈。接下来呢，这个网址就是127.0.0.1斜线哈。这个斜线后面的话呢，加上一个 medication，medication，这个名称哈，千万不能打错哈，medication，检查一下。这个地方哈，好，按一个下一步，那最后多一个斜线。medication，好，这个地方要使用这个 VBScript 的技术。那这里的话呢，我们把它找到正确的位置是在低点底下的这个 medication，所以你要找到这个位置，按一个储存，下一步。好，下一步之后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后面也是用这样的一个 medication，好 medication，最后按一个斜线，测试看看，哎，没有问题啊，没有拼错 medication，按下一页。好，这里的话呢，直接按下一步，这样呢，我们就建立一个新的一个网站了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后面一个动作就是要再来新增这个动态的网页。